用这招，请稍等。我活得很轻松，因为年轻又漂亮。真搞不懂，为什么总有人看不起我们？难道活得轻松也是一种错？你辛辛苦苦就是对的。你愿意过苦日子，那是你的选择；我愿意过快活日子，这是我的选择。 我的人生当然我自己做主，真不是炫耀，不管我走到哪儿，总有男人贴上来。小姐，请慢用。